这一次很开心，很荣幸可以参与冬奥的主题曲。我上面我哋 plan 咗左右 ，OK， 我希望中国拿多一些金牌。太帅了，我哋都找你多余。听得明白吗？能拼一个，一起来，不孤单力量。不过来就自己发挥了，李北，你不要管麦了，就对镜头了， okay. 适当的出去也没关系，李北啊，好吧。要交流就是你们俩，好吧 ？OK。我们都需要。我的极干的。歌词里面就是雪花纷飞，北京今天就是下雪，就是建筑看这个镜头。自己祖国能够举办这次的冬奥会，我感到特别的自豪，特别的骄傲。希望所有的运动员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得到他们自己心里想要的一个成绩。我们香港所有的观众，包括我自己，我们全力支持冬奥会，我祝福所有的运动员都能够取得最好最佳的成绩。睡床口，哈哈哈哈哈！我尽量看你，但其实我您看这儿就行了，看这个字，蛮洗脑的，上朗朗上口。希望所有的运动员都可以加油，加油，努力。在整个赛事中不断地看见我们国旗升起，国歌响起，身为中国人我引以为傲。好，我再来一次啊。希望我们多拿几个奖牌哦！让我们一起向未来。快来订阅通视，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！如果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。